今年入冬以来，上届强的一波冷气团闪过着冬天，真正是来了。虽然讲等未到这个合欢山的落雪，不过大家算是开始期待讲今年的玫瑰大开的景象。小玫瑰圣地信义乡一年一度上届美丽玫瑰季，将会伫一礼拜日正式来展开。伫礼拜开幕活动，有真侪好食甲好耍的内容。上届重要是完全免费。不幸最民众一定就要把握这个真难得的机会哦。在都完成迁移八十年老梅树卡，传统布农作八部合音，为老梅树祈福，重视老梅树，才当成就信义乡成为全台上出名的小梅花圣地。这嘛是今年信义乡梅花季的重心。今年的主轴就是希望说，我们的所有的梅农，我们所有的信义乡的乡民，能够爱护老梅树，来保护这个老梅树。因为梅树它是要一个非常长的一个时间，才会成林，而且才会有它的那么漂亮的一个意境哈。一年一度信义乡梅花季将对二十号这礼拜日正式展开。二十号开幕活动当天，将有一连串的好康大放送，有吃有耍，重点是完全免费。有很多的免费大放送的这些活动哈，包括前一千个人来这边我们免费赠送给他家政班研究会的点赞，还有那一天的免费请我们游客吃梅子制作的这些双麒麟，那免费的来参加我们品酒的活动。那一天我们也有好几项就是梅子的跟梅花有关的 DIY 亲子彩绘的活动。梅树顶目前只会当看到蓝蓝山山几蕊梅花开花，受到天气伤热影响，加上山区水气无够，今年的梅花花期预估将会延后。这个礼拜没有下雨的话，那我们的花期可能会在元旦之后。那元旦之后的话，那今年的花期就是会延后，那会跟我们的农历春节就会连在一起，也跟我们的草坪头樱花可能就会连在一起。但是我们信义乡的梅花，因为它的海拔差异很大，所以它的花期会不一样，所以它要像一次盛开的机会可能会比较少。那我们预计今年花况最漂亮的时候，还是在元月五号到元月十号。嘛，因为预估花期要到明年元旦过以后，重点活动将自正月七号开始举办梅花茶会，邀请大家梅树下饮茶、品梅酒。冬头戏大雪孙梅活动将伫正月十号举办，精彩梅树下练香木桶、甲红牌帽、帽牌红比赛将是重点。信义乡农会欢迎全国游客把握机会，来到信义乡大雪孙梅。记者王嘉诚采访报道。